小海，别等了，你妈妈已经逃走不要你了。我不信，我妈妈不会不要我的，她肯定会回来找我的。这孩子你怎么这么倔呢？你先跟阿姨回家啊，这眼看一会儿要下雪了。我不走，我就要在这里等妈妈。 我要是走了，妈妈回来找我的时候就找不到我了。我要等妈妈。你不用等了，妈妈不会回来了。你骗我，我妈妈是不会不要我的。信不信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公安局已经宣布你妈妈失踪了，你妈妈不会回来了。跟陈老师走吧，啊！我要在这里等妈妈，我不走。小海，我要等妈妈。 我要等妈妈，小海，我不走，跟陈老师走吧。我不走，走吧，小海，我要在这里等妈妈。听话，小海，妈妈走吧，小海。